有对话都录了下来。正当他们准备离开的时候，结果刚好被里面的人发现，这下把他们吓得不轻。马克见状，立刻调转方向，紧急撤离。可现在已经被他们发现，就算及时离开，也逃脱不了被他们追击的命运。在他们返回到基地后，马克第一时间就找到了自己的上司，准备将刚刚的事上报上去。这时上司正在接一通神秘的电话，等上司挂掉电话后，正当马克准备开口时，直接被上司制止住了，同时让马克和同伴退出飞行计划。就在马克准备与上司争论时，刚好看到监控画面中同伴拿着东西从直升机走出来，他立马跑了出去。同时另一名研发人员正准备去拿出飞机上的录像带时，结果发现录像带早已被人拿出。通过与维修人员了解，发现是马克的同伴拿走了录像带。没想到当天夜里同伴就被人送去了西北。马克赶到后看到同伴已经离开，他悲痛至极，知道这是录像带引来的杀身之祸。就在这时，广播里传来同伴的死与马克有关，他很快意识到自己被人陷害了。于是第二天他再次偷摸地溜进了直升机内，然后打开录音机，听到了同伴之前留下的录音，大概意思是